那么再次，那么再一点，就是清政府内部这一部分掌握兵权的军事将领就是我们前面讲到的，像这个兵部侍郎盛宝，是吧？像孙克灵沁这一个蒙古王爷，是吧？那么他们对肃顺呢也表示出了不满。那么这个孙克灵沁在1861年10月3号写的一个奏折当中，就公开的对抗肃顺等人的一个指示那么按照肃顺等人的规定就是说清政府的大臣在给清朝皇帝上书的时候，上奏折的时候，只准写皇上如何如何不能够出现皇太后怎么样怎么样，不能够出现皇太后这个字样那么孙克灵沁就故意提出来说，我这个奏折当中一定要写上扶起皇太后皇上圣鉴就根本不买肃顺这些人的账。那么也说呢，这个孙克灵沁就公开的呢同肃顺等人呢来对抗，而且他还讲说以后仍不敢不如此誊写，比如说我以后是吧再写奏折，我还要写皇太后如何如何那么像这个肃顺等人呢，那么提出这种公开的一种挑战。那么过了差不多半个多月兵部侍郎盛宝，那么他在上奏折的时候那么就更直接的对肃顺等八个大臣对于他们的权力提出了挑战。那么按照这个盛宝的说法，那么他就说他说呢，现在小皇帝还没有新政，那么皇太后也没有临朝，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是吧？由肃顺等人来起草圣旨，那么这样这个圣旨很可能是掺杂了肃顺等人的私意，他不能够代表皇帝的这个意思。他说，尽管肃顺等人采取了一个是吧？前面讲到抽签的办法，然后由皇太后盖印。以表示是皇帝或者皇太后同意了他说，但是这样做实际上人们呢也很难相信那么圣宝提出来说，自古天无二日，民无二主，就说权力是不能够由臣下分享的。那么他想，如果说真正的要使朝廷上下相信呢清王朝的最高权力仍然掌握在小皇帝手里，仍然掌握在皇太后手里如果要达到这样一个目的必须要采取什么办法呢必须要由皇太后权宜听政，二圣并崇。那么他还讲非皇太后心理万机，招对群臣，无以通下行而正国体就是必须要由皇太后来处理朝政，来召见这些大臣只有这样是吧，才能够通下行而正国体。接着他又讲，非令简禁之亲王，左礼庶务，静心匡弼，不足以振纲纪而顺人心。那么也就是说，要请恭亲王奕欣出面来左理庶务只有这样才能够振纲纪而顺人心。那么圣宝所提的这个问题实际上呢还是两个问题就是说清王朝的最高权力要确保掌握在皇太后手里，要确保掌握在同治皇帝的亲叔叔这个恭亲王奕欣的手里，防止皇帝的权力落入像肃顺这些人这个权臣的手里面。那么说肃顺这些人就提出呢由他们暂行政务
是吧？那么这个清政府内部啊，很多这个军事将领啊，那么也表示怀疑啊，并且对他们这种权力啊提出了挑战。那么除此之外啊，就是当时很受肃顺等人信任的啊一些汉族官僚地主，那么对于肃顺等人啊也表示出了不同程度的不满或者怀疑。你比方讲像曾国藩啊，像李鸿章，那么他们就认为啊，说圣保等人提出来由皇太后垂帘听政啊，从尽职亲王当中选一些人啊，选个尽职亲王来辅政啊，佐理朝政啊，说这个做法呢结实时之至言啊，都是就实弊的啊，识时务的一个郡啊，一个治言，治理名言。那么就说呢，一些汉族官僚地主是吧，那么对于肃顺等人呢也表现出了某种程度的不满或者怀疑。那么这是我们讲到这个肃顺等人呢，就是他提出来由他们是吧来暂相政务辅佐小皇帝，那么引起了清廷内部是吧很多人，王公大臣是吧，元老重臣是吧，清军将领啊，表现出了一种普遍的不满啊。那么由此可见的这个正统皇权思想的影响之深。那么如果讲到正统皇权思想的影响之深啊，那么我们还可以举一个例子啊，就是从肃顺的一个败诏当中啊，那么得到一个佐证。那么肃顺这个败诏是怎么回事呢啊，他是这样，就是在1861年10月啊，肃顺等人呢给这个皇太后上了一个奏折啊，他是说什么呢，说我们现在啊，我们这几个人兼差很多啊，那么没有精力啊去兼顾那么多差事啊，说希望清政府呢把自己这些兼差呢解除掉啊。那么他的意思呢很可能是什么呢，是表现自己啊，说我负的责任很多啊，功劳很大是吧，那么即可以理解是这样啊。那么但是他们也可能是有另外一种想法，什么想法呢，就是想说我自己啊现在要解除其他的啊一些兼职，我要全心全意全力以赴的去辅佐小皇帝啊，避免给人的一种什么口实呢，就是说自己啊揽权是吧，这个权也要抓，那个权也要啊。那么或者说呢，肃顺这种做法那么也是一个对于至高无上权力的啊，那么一种妥协啊，就是害怕别人说他们啊揽权篡政是吧，希望把自己的一些职务，其他一些职务呢啊兼职解除掉啊，自己呢就专心致志的是吧，全力以赴的做好赞助是吧，赞襄小皇帝的这个事情啊。那么由此呢啊，以上我们所讲的这些内容呢，我们可以看到啊，就是在这个正统皇权思想的影响之下，那么清政府内部的很多大臣呢，对于肃顺等人是吧，那么表现出了强烈的不满啊。那么这是我们讲到这个正统皇权思想的影响。那么关于这个正统皇权的思想啊，我们前面讲了很多内容啊，那么下边呢，我想呢谈一点我自己的一个结论性的一个看法。那么下面就是一点结论。那么咸丰皇帝啊死后仅仅103天，那么慈禧太后等人呢就利用啊当时弥漫于官僚士大夫当中的啊这种正统皇权主义思想，那么与恭亲王奕欣联合发动的一个辛酉政变。那么这个辛酉政变之后，可以说呢是开了一个由两宫太后垂帘听政啊，特别是造成了一个慈禧太后是吧专权47年之久的这么一个朝局啊。以后慈禧太后啊那么在清政府的这个最高的统治的位子上，那么是做了47年啊，到这个1908年呢啊，那么这个慈禧太后死去，那么说造成了慈禧太后专权47年的这种朝局，那么这是咸丰皇帝在他临死之前做后事安排的时候万万始料不及的，他根本没有想到会出现这种问题。那么辛酉政变以后啊，国内外的啊
那么很多人都对这次政变取得了成功啊表示高兴。那么近代有一个很著名的人物叫做薛福成啊，那么薛福成就讲啊，说权奸既去啊，就是说肃顺载垣这些人是权奸啊，把他们除掉了啊，说权奸既去，新政如旭日初升啊，那么清政府啊就朝政啊欣欣向荣啊，欣欣向上啊。他说呢，群贤并进，内外协力，鸿济艰难，随起中兴之志。而辛酉政变之后，那么很多有才能的人那么都进入了清王朝，那么大家呢啊这个共同努力是吧，那么就导致了清王朝的这种统治中兴，使清王朝再次兴盛起来了。那么按照当时的人的想法啊，当时人认为那么只有慈禧太后才是皇权的真正代表，那么由太后垂帘听政是一个逐渐的向同治皇帝亲政过渡的啊这么一个必要的阶段啊，这么一个权宜之计啊，大家都认为是很必要。那么至于以后就出现了慈禧太后啊女主专权长期临治的这么一种朝局，那么当时很多人呢是也没想到。那么如果说当时这些官僚士大夫要能够看到这一点，说慈禧太后会长期专权啊，那么我想当时这些官僚士大夫啊不会这样积极的去拥护慈禧太后。那么当然这是后话啊，那么说是也就是说这些官僚啊会做出啊另外一种的这个人事选择。那么就慈禧太后本人而言啊，那么这个人呢确确实实很善于啊搞一些权谋啊，攻于权计啊，攻于这个权术，是吧。那么但是人们不要忘记的一点是什么呢，就是慈禧太后之所以能够掌握清政府权力几十年，那么并不是因为啊她具有多么高深的啊这种政治本领。那么他除了具有这种政治权术之外啊，那么还在于什么呢，他长期把持清政府政权另外一个重要原因是什么呢，就是他具有一种特殊的政治身份，特殊的政治身份。那么这个事情啊就是这个曾国藩在和他的一个幕僚叫做赵烈文啊，他们在讨论这个晚清政局的时候啊，那么曾国藩和赵烈文呢就讲说这个两宫太后慈安和慈禧，两宫太后才地平常，就是他们呢没有什么太高明的这什么本领啊，这是很平常。那么为什么才地平常的两宫太后啊，那么特别是慈禧太后可以专权47年，那么这个呢主要是慈禧太后她是新皇帝载淳的生身母亲，他具有这么一个特殊的有利的这么一个地位，那么也是说慈禧太后啊，那么具有挟天子以令诸侯的这么一种便利条件。那么这种正统皇权思想代表者啊，这种正统皇权的啊代表者的这种政治优势，那么在这个以后啊慈禧太后同恭亲王奕欣啊多次的斗争当中也充分的表现出来了啊，就是后来慈禧太后啊和恭亲王奕欣啊多次发生冲突，是吧，那么慈禧太后都占了上风。那么主要是什么呢，慈禧太后她具有这么一个特殊的政治条件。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试想一下啊，试想什么呢，曾国藩说这个恭亲王奕欣这个人呢是极聪明啊，那么这恭亲王奕欣如果说就血缘关系而言，那么他是同治皇帝的亲叔叔，是吧，如果说讲权力，那么奕欣呢是清政府的军机大臣，首席军机大臣啊，又是议政王啊，权力很大啊。如果说论爵位的话，那么奕欣呢是世袭罔替的亲王啊，是世世代代都是 做亲王。那么这个政治权力地位啊都很高的奕欣
在以后同慈禧太后的斗争当中，是吧，处于一种下风，都遭到了失败，是吧？那么作为远之亲王端华，是吧，载垣，那么他们那么就更没有办法直接和这个慈禧太后相抗衡啊，就是慈禧太后掌权的47年呢，很明显啊，就是他具有一种特殊的政治身份。那么在1902年的时候，梁启超呢就曾经痛斥过啊这种正统皇权的思想。那么梁启超呢，他讲的这段话呀很长啊，大概意思是这么一个意思啊。他说呢，这些持正统论者往往是不顾是非曲直，是吧，也不管你这个人原来是乱臣，是贼子，是大盗啊，还是什么什么什么这个夷狄啊，他一旦做了王，称了帝啊，无论如何变相而必不能坠而为寇啊，他一旦成了王以后，他不论他怎么变啊，他都不会再成为寇啊，就是王者恒王啊。说一个人他成了寇，无论怎么样变啊，他以后也不能变成王啊，这是这正统啊，这个持正统论者啊他们的一个思想。那么按照梁启超的说法啊，梁启超认为作为这个帝王，王和这个寇没有明显区别啊，他是讲寇和王仅有一步之遥。他是说啊，你比方讲做一种乱臣叛臣，董卓是吧，东汉的董卓、安禄山、吴三桂啊，那么这是叛臣乱臣。像农民起义领袖陈胜、黄超、李自成、洪秀全啊，说这些人如果能够再进一步，比如说他们啊起义成功了，他们如果说一旦做了皇帝啊，那么以后的这些历史学家搞历史的人啊，过几十年几百年就会把很多好的名词都给这些人啊，给这些乱臣贼子，他做了王了嘛，给这些农民起义领袖，因为他当了皇帝了，给这些什么的什么好的名词呢，在这儿呢我念一下啊，那么大家记不下来没关系啊，就听一听啊，都是好名词啊，给他一个什么好名词呢，叫做承天广运、圣德神功、召济利己、亲民文思、睿哲贤武、端义弘文、宽裕中和、大成定业、太祖高皇帝啊。他说如果说这些人一旦取得成功了啊，那么他们呢啊也会得到人们的一种赞赏啊，历史学家也会给把很多好名词给他啊。那么他认为啊，这个寇和王之间没有一个什么明显的区别。那么说人们经常说成者为王，败者侯啊，败者寇啊。那么这是正统皇权思想啊，实际上对于人们这种思想意识啊，那么影响是非常深的啊。只不过呢，有的时候人们对于这一点呢没有给予一个清楚的认识啊，或者自己没有意识到啊。那么关于这个正统皇权思想对于人们的影响之深，我可以再举一个例子啊，那么大家就可以理解到啊，这个正统皇权思想影响到底有多深啊。那么这个例子是这样，就是我们搞这个近代史或者搞太平天国史的人啊，那么往往呢是对于太平天国后期这个洪秀全已经堕落了，堕落为啊这个封建帝王了，是吧？那么在政治上衰退了啊，这个颓败了啊，思想上更加荒谬啊，就是讲一切信心，一切呢信天不信人，是吧？那么在组织上，这个任人唯亲啊，他只信任他的洪氏兄弟啊。那么对于很有才干的翼王石达开，表示猜忌啊，甚至排挤。那么后来石达开呢，就是率领着一部分太平军呢啊，这个离京出走，独立作战。那么史学界很多人就说石达开率军出走是背叛了太平天国。那么这就是什么反映了什么问题呢，就是说人们认为洪秀全是农民起义的领袖
是吧？他做了领袖，他就没有错的地方了。他的思想多么腐败，多么腐朽，他怎么样排斥石达开？石达开不能够背叛洪秀全。离开洪秀全，那就是背叛了农民革命，就是背叛了农民起义领袖。那么他们认为，无论洪秀全有多大的错误，那么石达开等人都应该呢进狱中，是吧？都要跟洪秀全共同的这个坚持下去。就像后来这个李秀成啊，是吧，那同洪秀全一样在天津坐以待毙。他认为只有这样，那么石达开才值得肯定。那么这种思想是不是反映了人们一种正统皇权思想？洪秀全一旦做了皇帝，做了太平天国的天王，那么其他人就不能够背叛他还是这种天无二日国无二主的思想。那么由此可见就是历史上的这种正统皇权思想不但在当时深刻的影响着当时清政府的各级官员，对吧？而且在无形当中还非常严重的影响着我们现在的人包括我们现在的史学工作者。那么因此我最后要重申的一个说法就是正统皇权主义思想它的影响是既深且广正统皇权主义思想不能够低估这是我讲这个专题的一个最后的一个结论那么关于这个问题呢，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